白日初升，你在我面前，睡目惺忪，似乎红着脸，和我说早安的你紧紧挨贴我的肩，我这刻心底里快乐是如此明显。迷人的你，你的眼睛闪烁通透似星辰，凡夫的我从没期望再信上流什么落人，唯一想过。各位亲友同街坊，我有嘢同大家讲啦。咁啊，千辛万苦娶到个最索最靓嘅老婆，每日都想陪着你行街食戏同睇翻同睇戏，家头细务有我你煮饭抹窗兼拖地，成副身家俾晒你。就算每日得廿几，只要与你同白首，唔识唔烟又唔走，朋友最会遇埋你，唔会催你翻屋企，永冇嗌交兼杂味。日日谂计氹翻嚟，以后你话点就点，立下此誓永不变。多谢你肯嫁俾我，永远只爱你一个。K K 完。迷人的你，你的眼睛闪烁通透似星辰。凡夫的我，从没期望再唇上留什么烙印。唯一想过，想与你在跌宕途上轻轻的慰问，愿意给。咁点解会想结婚呢？咁啊，有一日行过嘅时候咧，就觉得个风好冻，就令我谂起四年几前咧，我哋一齐出街，啲风吹埋好冻嘅时候，佢帮我扣咗个钮。可能好多人都不明白一个这么简单的动作有什么特别，但他这一下令我明白到一段感情呢，不是只有一个人付出。唯一想过，想与你踏出彼此脚印，一起飞奔世界名胜，愿要着我幸运。才可亲，凡夫的我，从没疑问，但求着迷下半生。如果可以，相信我，让我尽余下种种的责任。听教听话啦，服侍奶奶啦，孝顺老爷啦，系啦，做一个贤妻啦，将来生儿育女啦，多谢妈咪咁多年照顾我养大我，今日我出嫁啦，我都好唔舍你，祝你永远幸福啦，嫁得开开心心咯，祝贺佢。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大富大贵。对老婆好啲，找两个永结同心咯。我要分手，分仔，见到分仔咁锡你，我觉得我真系开心啦。咁识咗咁多年，在这个五年的相处里面，都明白到很难找到一个大家想法一同，即是想法相同
戰略嘅。但係見著你咧，我覺得你比以前成長咗好多。有一個膽小人啦，逐漸成長到可以勇於表達自己的想法啦，同埋為自己爭取的人。喺嗰刻，我明白到我係時候要同你走入一個人生嘅新篇章，一去創造我哋嘅未來。邱子豪，我愛你。好多謝你呢五年裡面咁照顧我，咁遷就我。好多時候我成日有啲情緒，有啲脾氣，你都咁包容我，又咁錫我屋企人，當我屋企人好似自己屋企人一樣。我真係好感激你，亦都好希望喺以後嘅日子，我哋可以繼續相親相愛。咁之後組織我哋自己嘅小家庭。莫文斌，我愛你。自由，愿以你莫文斌为我合法丈夫。我同时并向你许诺，从今以后，无论环境顺逆、疾病健康，我将永远爱护、尊重你，敬护你，置身不渝。